Aya marilo ni yaten do tahira mami nam nak do tawo do malahawo.传统歌谣，时而如新诗，时而如古词，传唱着生活的智慧，部落的文化，生命感恩。欢迎您收听《人之岛之歌》，赖素英邀请你一起体验母语译文之美。Anod no tao， 也面书 Anod。Ya mien su raud. Apa cina na wanita su ciring no tau. Akano isi jawat no tau. Jita muamang yu ciri cinta tawan. Nama isa rinyo. Ya umamirin su anud no tau. Sinan fuyan kuan ako keikanyo. Hai takok man sangaya.Mari lo niño, so niño, ngawa, vino na na woko. Haya pangorayan, nyawa pehey.你好，这里是蓝语之音蓝语广播电台 FM99.5， 欢迎收听人之岛之歌，我是节目主持人赖素英，在这里为你主持服务。阿哥哥一摸个一蹦的家人们比你忙大手机云安把七八月关注关下来就当 FM99.5 亚摩阿美林亚摩个一蹦安帮阿美林安大手阿诺达达欧的蹦说新安佛亚人关Kami mungkin bung, ya na, pangkasan rumah mereka akman siapa kami pangabrin so anur tak tahu dapat pengso. Si cawan kau terima serenta ya kau nyicir aku masa akmen kau tahu sih naya doji doji ayuwa. Ipan cinta kami mina mina sih nyimu kau pungan. Kau kau siapa manja solib? Aku kira memang kau pungan. Kau jangan memang makan mering sa. Sa tahu kau memang kau pungan. Aku cari di mana mina nufyakan wajah muka pancing jaga nama pasong suciing rujian. Hah, oke. Aku mesisi aku masang aja mani nap netana. Hah, nah, jika sosis jerum tayau masang aja na patuan rujia aja na ipan miring suk masak kafei wanatawa. Ya macina na uruk masang ciri cinta. Ya macina na uruk masang anu udah dopung suam. Ya mika dua, mika sami kung yang mana nuden.
yam yelabana ta kadanya no pe naring da vaga hey ta kadanya no pe naring da vaga ino wo ya da na che nya cha ngan so sa ga ha wo ya da na che nya cha ngan so sa ga da to ro gan da so me i ka ma da da ya Han O roganda so me kamada dayana me ravu ravu orang ranuka kane hen hey ravu ravu Ranuka kanana to samamile me jisho so daga hen o samamile me jisho so daga nam Nyer pisa unam to nanguno noche hek. Nyer pisa unam to nanguno noche gam. Wo sarabong nam to minanaye ngara heng. Wo sarabong nam to minanaye ngara nga katanga tanga yanda minanara. Heng, heng, tanga tanga yanda mina narang no wakaya kano so budoka gasa han. Wakaya kano so budoka gasagan na kanwa mong do kararawanga han. Kanwa mong do kararawanga na Sonarana me ikamada daya hen. Sonarana me ikamada daya na me pangagwa gom sonir pia vako. Hong he pangagwa gom sonir pia vakongam wo rinna wo pa sayuka anja he Aku ke hidup jalanan pinjam wang tak suci dengan apa cipai ukan untuk masyarakat jutam FM Jojo Tiengu. Yang mau ambil dengan ya cemuam anur datau do pongso sinan fuyang kuan.
你好，这里是蓝语之音，蓝语广播电台 FM99.5， 欢迎收听人之岛之歌，我是节目主持人赖素英。欢迎来到我们的人之道诗歌节目之中，与我们分享今天来宾所带给我们丰富精彩的这个歌谣啊。那今天的歌第一首歌呢是有关于我们的蓝屿蓝屿岛的这个农会超市的这个货物林立很丰富。那么再加上呢我们这个在地的这些农作物，甚至海鲜也在同时在这个农会超市的这个前面也摆地摊一大早呢就7点的时候呢就在那里摆地摊，各样的农作物，甚至在海边的海鲜这个就是刚才我们的来宾，我们的萧坤川他的国语名字是萧坤川。那么待会我们再来聆听一首第二首，那我们就在唱完之后呢，我们再来一一的为你解释这个歌词的这个内容的这个精彩这个每一段落。好，那是对呀，那阿美林丹那诺克玛莎伊卡多那克玛莎阿卡诺诺诺克曼说，亚那尼亚伊多加你潘美林说克玛莎咖啡瓦那台湾诺克玛莎你看他那门家说就变我阿诺他的朋友说呀他们帮阿伊诺克玛莎拉就他们不跟那亚马卡特能家乌呀亚潘美林安先他乌阿那他迷你妈妈伊瓦阿瓦克玛莎阿亚马奇那诺奇里辛他姆他们潘美林安先伊布昂他们先忙阿克伊彭安阿库给。好，这个时候我们就来聆听我们的来宾，我们的萧坤川要为我们带来第二首有关也有部落的这个男士呢每逢在这个飞机的时候到小蓝鱼捕鱼的这个盛况，我们就来聆听阿美林丹。哦呀他沙我那人人问我的ma ga wa da ma che je wa wa ga ve he ye ma ga wa da ma che je wa wa ga ve ka nga na nga na ge nta mo du ka cha Ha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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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am Wa Ma Ga Ga Ke Ga Ya Che Ra Wa Han So Nye M Tang Ra Ra Ge Nye He Che Ra Wa Han So NyeTanga rara genye get No yatana ye panla gora yo hon No yatana ye panla gora yo na Ma sanyi bapaRivuan soka la la heo He sanye bapa Rivuan soka la la heo Wa kanura wo ranuka lelya Haan
wara wo rano kaje jana maravunu sa gacha chivo yonge hen maravunu sa gacha chivo yonge na te no yodove na swa na sa voka ha te no yodove na swa na sa voka wa ga shinuru shoro da pasa kaye hen hesh no roso roda pasa kayen nera kava vayo ana tawo ho Shipa payet no manoro ho so pina shipa payet no manoro so penisa pawa nanwa vangye loko ho Enisa pawa nanwa bangye lokonga kapi makaro saja shome nonga hey kapi makaro saja shome nonga ino. Oh, one one old so pawna vada hat. Oh, one old so pawna vada vata. Ye nanga ye ya madarwa roso. Oh. Roshoda Katharishuka Sadamila Kayo Hob Katharishuka Sadamila Kayo Katharana Mai Panine Neda Han e sunarana me panine nyadana me inanakam no pa manuana me hen e inanakam no pa manuana Namendo me na suanye bneng sungavya viro ho e na suanye bneng sungavya viro nga o ya pevila nga shopina rivo ho. Shopina revoa to miravura kanwara genye hey.
genye ta ye chak mada ye mala pisho kayo ho ye chak mada ye mala pisho kayo wa kak mani kasa sapa nura rawa han kak mani kasa sapa nura rawa na karagumano me kai kai ya han Ragomano me kaye kaye janam Orirana wo pagasayukanja Hak 现在为你进行的节目是人之道之歌节目，我是赖素英，为你在空中服务。如今人们帮阿弥陀佛阿弥陀佛的奉顺心能福养过哎妈啦哇啦王呀妈啦啦王啊王啦王的奉顺啊阿弥陀佛耶嘿Om ra wong do pam sana rame na ye ya ma ye va su kan so par nge ta la ye ta han ye va su kan so par nge ta la ye ta na Kasunarana Mayalaba Han Kasunarana Mayalaba Na Takadanyano Penaringdava Hey, Takadan yano pe naring da bagay no O yadan na che nya siyang an so saga had O yadan na che nya chang an so sagada Toro ganda so me ikamada daya han Toro ganda so me ikamada daya na Mai ravu ravu orang ranuka kane hen Hei ravu ravu orang ranuka kane na To sama mille me jisho so daga Hen O sama mille me jaye so so dagenam Nyer pisa onam so nanguno noche Hek Pisa unam to nangono noche
我是日本人，做闽南那一个人，嘿。是日本人，做闽南那一个人啊，可怎啊怎啊，人的闽南那人，嘿，嘿，怎啊怎啊，人的闽南那人喏。我可以看我做不着个事恨，我可以看我做不着个事恨，那看我梦都可惹惹我啊。恨，也看我万梦都可惹惹我啊！那可做那人啊，没个嘛的的呀！恨，也做那人啊。没什么的的呀，那没办法过，我们说你别把苦哄，没办法过，我们说你别把苦哄。我日那我啊，阿哥给莫给捧啊，伊谁给们啊？嘛，只要那么那叫么莫给捧啊？啊，嘛没人说啊，伢伢你办嘛那你啊，诺诺伢们那不那单独加油啊？好，这个时候一般其他的啊，他也发的他那把多啊，咖啡完了他我皮皮帮那弄马上啊，第一句。O ya wo maso mo kaka mamun na pinatan wo ni man man amo ni pian manu dredo nung kuya ya kalubluf tan na tawa ya pandarang aso o yuko uram kwan muram di marawara wang ayami raraung chushi yuko ya ma ya makarang ta yis eh naka di marawara wo ya pa inga siya do di marawara wang uram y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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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as ngin do ra na mira raung na wan ya raung lo pam sana ha si ngin do wang mo na pi pangan na kwa so yi第一句就是说 ，Imarawarang 就是我们的海神的后面，就让那光谢秋兰的后面那个叫 Imarawarang， 那个江岸的农活人叫一般叫 Imarawarang。好，那所以它是耸立在那里的一个，算是山很高，不是很高，但是毕竟它是就有点像山壁。然后呢，就是向着我们的这个海边啊，就是高啊，就是。就是盖，就是有点，就是对，向着我们的海边，应该是这样子的这个意思。然后我马龙龙多，那我马龙多，巴木山那米那那有米米那一款呢？米米米如米那一款呢？米龙多巴木山那如米那一款。如米那一是什么叫做如米那一？米那如米那一就是那。要没写写哦，就写写的哈，然后就俯看，就是俯视着这个我们的海边哈。那没法做，看说布隆伊塔拉杰赞。什么叫做布隆伊塔拉杰赞？就是那个海上有挂卡卡湾呢，让阿拉。啊呀呀，海三湖哈，没法做，看说布隆伊塔拉杰赞。哦，拉啊，是。他那的没阿库帕乌阿米那。Ina pakaru saya mi dekat-dekat sa rangar, anak mi pasukan nu tiadanya nu nu Shanghai ni. 是啊，所以我们这边所谓的那个Borongit是那个珊瑚礁哈，所以它的根基是很坚固的。好啊，我们的雅美语真的是太棒，可惜节目组成不是那么会解释哈。那阿卡达卡登。
takanan si sayam kasuna na me yele leban amang yele lausing ulan kasuna nga ndo dunung wi ya mapik ya ya sunet sedak masya ulan no ya naja ikwan wawa na so yi shuo ne wo men na ge na ge shen ma哎，我们现在的面小妹那个，哎，我认面小妹，本来是名人，然后一直到农会那个海教室，真的是，就是那样子的直立在那里，所以那个在这么大的风涛骇浪，那么大浪也不会吹坏，啊，那那叫搞法搞法哦，是这样子的意思，太棒了，这个这个歌，然后乌鸦的你几几年？江岸。大卡丹亚诺。是，所以哈，对，大概就是他们建筑那个农会哈，农会超市，哇，太棒！大概的呀，诺比那林达巴里 ，OK。但那你要加强说啥个关呢？如果那个是哪样？哦，就是那窗户。那窗户，嗯，但你加强，加强就是沙滩设，那才是设立了这个窗户。然后多罗干，多罗干，多罗干，说米格曼的人呢？啊，他就是说啊，就是啊，将所有的货物，台湾来的货物呢，装到里面去哈，装到里面。米格曼的就是各样的货物，各种那个这个种类哈。好。米拉夫拉夫一样的道理哈，米拉夫拉夫啊，对，就是不同的食物种类啊，有饼干啦，有水果啦，还有什么反正吃的啦，还有那个菜呀、啊，新鲜的这个食品哈、啊。好，是就是任你选，一个个啦，就是你要什么尽有啊，应有尽有哈、啊。好，你要比上那孙郎官的那些什么啊，把你们那让你。错啊，对。对啊，我们的演唱者讲说，虽然货物很多，种类很多，你再这么喜欢，在意你带的钱多少啊 ？Money, money 啊，那个你的口袋装多少，就在于你尽管就去取用哈、哦。只是说我钱的问题了，也许今天我只有带一点点，我只能买到一点点的东西哈、哦。好，然后呢？我啥都不能做，没那那一个人管。哎呀，下面一管，下面我们干那个外面呢，没抢换。啥都不就是前面那样。我们那人说啊。好啊，有把握，好啊，哎呀，这个对我来讲，沙拉凤啊，沙拉凤，我的阿拉阿凤呀，我的梦呢，我的前面呢，就是那个他的沙西啊，我那有点样子，关关。哎呦，沙拉凤，那不经常下多放我呀？哎 ，no， 俺们说他是沙拉凤那多米那那音人是什么？很多的那个早茶的卖东西的声音哈，啊那边叫卖呀、啊，对不对？啊，然后那边又很热闹，为什么呢？因为啊，兰屿的人真的很和善哈、啊，就是很。很喜欢在那边聊天，而那个男人很喜欢互动聊天，不管他讲什么，就是开开心，很就是很自由自在，令人羡慕。管他讲什么话，开心就好哈。管你有没有买我的东西，我在那里看到你，我就赚到了那些用金钱买不到的欢乐哈。好的，好，格多。苏达妈咪，你咪你说滚滚。啊。这边面面上哩，嘎达阿达阿燕达，米那那让，米那那让，啊，所以他们就哦看到喏，阿卡巴米里达鲁达昂是不是啊？就是嘎达阿达，就是眼前看的这些很多、啊、是什么东西？我给呀，看喏那个。山上的野菜呀、啊，还有那个什么螃蟹啦，还有那个藤心呐、啊嗯，藤心、啊、山鱼啦，嗯，鱼哇，那个什么八角鱼啊，哇，什么那个龙虾，都是现成的，不是冰过的哦。还有螃蟹哇，你要什么像那个。海胆哇，这有美容、养颜美容的这些，应有尽有在那里。不知道哈、哦，有一天你去看看了。哎，通常都是每天都有嘛，都讲。有啊，有每天都有、啊。每一天都有。然后阿甘诺蒙啊，对，他说这边也讲的阿蒙就是鱼的意思了哈。就是他说阿蒙都嘎拉拉旺就是草尖带、草沟嘛，还草沟那个嘎拉旺，然后。嘎多那人呐，米嘎嘛的的耶，米嘎嘛就是很多种类。我刚才讲的嘛，就是山苏啊、藤心啊、地瓜、芋头啊、飞鱼干啦、啊、八角鱼、大鱼、小鱼，在那边通通卖啊。好，
然后呢，一帮啊，帮阿公收，收你的比阿发工。哎呀，这边没有工厂嘛，对不对？那除了乡公所安排的这个多元，那现代的蓝屿人越来越现代哈，那个越来越跟进，想办法。好，过去那个农作不知道要干嘛，要怎么样增加收，他现在懂得了，用自己辛苦就是得了的这个收获呢，去卖出去，卖了钱呢就是增加收入。一般啊，我们说你的边发工，你的边就是发工就是纸钞的意思，你的边发工就是纸钞。OK， 好。那为人呢，我爸那又干着，就是我的歌就是唱到这里，你觉得呢？好棒的一首这个有关就是他在那讲述那个农会哦，这个奇妙哦，里面都是让我们就是在生活当中缺乏什么，你只要到那个农会，你需要什么，只要带多了钱够了，你要通通搬走也无所谓，你开心搬就搬，只是怕说你开的是什么车哦。好，那所以呢，然后再加上呢，我们现在蓝屿的人懂得就是应用现有的，就是辛苦种的这些农作物。或者是去海边，不再自己吃了自己懂得要去换了钱增加就是在生活当中你需要的东西增加家里的一些设备啊，或者是改善自己的这个生活那所以呢，你看现在的来呢，我说嘛只要肯改变什么事情难不倒我们，是一个小小的这个岛屿。好，那接下来呢，我们要来就是要来听听第二首，他要来给我们演唱的，就是也有部落的那个村民男士不是村民，是男士们在每一年的最盛大的这个节日这个季节，就是抓飞鱼，这是全心投入，这个是很专心的，不能有任何比抓飞鱼就是夺去抓飞鱼的那种时间的工作，就是全心投入，很认真。而且这个飞鱼节在蓝屿岛是一个最庄重、最圣洁的一个日子。为什么呢？那米拉云山你妈比拉夫拉夫说起哩，一共得干要演多少个演多干那干？哎，本地的。马里达姐姐，那一把抓住把罗拉云。对。他们很牛。就是不能讲那个咒诅的话，也不能讲坏话。你在孟加拉古西那讲那干话蒙罗拉云。对，我是关老爷，他用我们的那个来宾，我们的张泽，他讲说，因为这个飞鱼跟那个一般热带夏季抓的那个热带是不同的，所以它比较神圣的那个鱼品类，所以呢，讲话的时候要谨慎小心，而且他讲的都是有造就，都是有祝福的话阿弥陀佛啊，玛阿那个啊，玛阿无非都是这个样子，也不能讲什么法拉金，不能讲。这个的那个为什么那个发达金用金门金呢？是因为那个是酸酸吗？还是什么？酸酸那做那么些，阿卡生阿卡，蛮冷的呢。蛮冷的，但你阿卡生，阿你马卡那不阿马卡尼乌卡关。我们的，我们今天的来宾哦，哎呀，不知道这为什么那个橘子的话不能讲啊？反正就是这些东西哦，就是研究起来可能是酸酸的吧，所以那个酸酸的东西你吃了会让人家就是那个嘴巴哦，是脸就会变形，所以的可能就是不提这个橘子的。进入这两个字非常的忌讳这个两个字，所以呢真的飞机的时候你要讲的话都是祝福的话呢，不可以讲那些有的没有的，像我们一般现在的男人随随便便讲那些大家笑的话，其实都不可以讲戏笑的话，而且都是很尊重。飞就是飞鱼就是一板一眼的就是了。明明你带上你都让人家搬回一板机。他说我们的今天的来宾，他那个我们的萧坤灿长老讲说
哎，抓飞这个季节呢，吃的东西就像那个做叶子的产妇哈，那个什么食物都不可以随随便便的这个去食用，要很小心的。飞机就是单单的哈，不可以随便让其他的食物就是坏了这个它原来的这个吃法啊，怎么说就是这个不能放生姜嘛，对不对？你看那个农民农民那块嘛，说我们那扫帚扫啊啊是，你帮我刷新呢啊，说我们银行呢，咱们看有很多啊，把手机来那农民也买了上，你刷新三道就帮帮了，银行呢咱们看有。Oh, apa tu no? Apa suci lah? Nuci lah dam. Fuku nak ura? Bukan nak mirati lah. Nak kerja di Yesus dengan daun ram. Oh, awak memang yayu tu je pun kaya. Sejauh santau, santau nak kata taufan. Fuku nak ria. Wasina madua. So, nak kata pun nak kuat pun. 所以知道了吗？年轻人，你每次要帮忙，如果你想要如果说遇到爸爸去那个出海去打鱼，哇，抓到很多的鱼的时候，你忍心让你的爸爸就是自己个人杀吗？你总即使自己的家里或者是就亲戚朋友，你要参与这个杀飞，这个杀飞也是很辛苦的，所以要学会。好，我先跟你讲，也有的这个杀法呢，好，那个有带骨头的地方是要三刀，三刀，然后那个肉偏向肉的地方呢，它是两刀而已，两刀啊，记得了吗？两刀哦，好，哎呀，而且弄干净之后呢，那个血水要洗掉啊，那些肠子要去掉以后呢，就给它就是冲好、冲干净，然后挂在那个晒衣架那边哈，然后地干了呢才可以涂盐巴，不要湿湿的去涂，要不然那个可能那个什么盐巴的功效哈，就没办法去除那个腌制那个鱼飞鱼干，所以呢，我讲说，对呀，如你棒棒，那你。到哈尼亚嘛，哥德玛沙嘞，伊那维诺忙得耍啦啦，哇，好棒！我们的来宾也会唱这首歌，真的，哎呀，希望啊，所以飞机是大家就是乡民最开心的这个季节，而且是最辛苦啊。那为什么很辛苦？是因为你们男孩子哦，去抓鱼，然后晚上都不睡觉，然后回来哇，一大早就杀鱼，没有吃饭，一定要杀完，一定要那个。Rawat satu lama na yang mesti sangat tahu. Nah, mangi sih saga. Dan ingin juga juga. Ah, kapa yang naing maga. Mangi kan kaga. Kedian ni. Mau mungkin maga. Asinin maga, tirain mau. Cium bau pan ya. Yang itu setian na ya. Muka sampai siawan. Sampai siawan, asin maga ya piwarain. Soi, naga tanshin han, 记住哦。如果你真是为了要抓飞，你喜欢抓飞的单身，记住在收音机旁的听众，我不客气了，赶快找对象哈，想办法，因为每逢我们来到的从来没有就是列过说，哎呀，飞机哦太忙了，所以我不要过飞，不可能，你就是在一个小小的岛屿，你看到就是邻家的那个哇，他的那个什么飞鱼草都满了那个一堆的这个飞，看你羡不羡慕，去鼓励哈。但是呢，赶快去找对象啊！好的，开玩笑了。那我们就回到我们的今天的来宾，他演唱的这个歌曲的呢，我们来翻译一下哈。好，第一段，亚达沙文啊，巴音恩说完了啊，然后啊，飞啊啊，尼玛高的啊，马吉尼娃娃哦，他讲说啊，我们来唱一下哈，那个小蓝鱼哈，就是小蓝鱼跟我们像距离有五海里。啊，所以它是一个隔海，而且也就是隔了五海里的这个距离啊。它是什么样的一个小岛？它是一个渔场哈，这个渔获量非常的多，所以哇，每个村庄的飞的哇，一定要想念这个小蓝鱼，才能够拿到那个飞。虽然就是这个样子，我们还是没有办法，一定要到那边去，大家互相见面，才能够分得到那边的渔获量。好，然后第三段是，对呀，我刚才讲说，每一个男生，只要你是蓝鱼的男生，对，只要男生，只要。身为一个男士哦，你一定要预备心，健健康康的。飞机的时候呢，一定要跟蓝屿岛六个村庄的男士一起到那边去。啊，那个，就叫过来，忙于到
都过人，俺都过人啊，拉崩人啊。刚才我们的来宾讲说，女孩子就是不可以计较的，但为什么不可以计较呢？那个，伊拉这样子忙一当啊，嘛你嘛嘛是做，做得让说完。哇！俺们怎么搞的？虽然好恐怖啊！你把那些那乌卡卡玩完。哎呀！俺们我亚马拉个达达那米乌讲的嘛个乌卡的，阿皮亚那乌玩完。嗯。可苏丹那米发现多西邦。是。我们米爸爸那个当阿西邦，苏丹那尼亚尼当。那么发个是。那那乌西拉米克特个。很可怜。啊，忙伊啊忙伊，南方忙阿苏卡牛多丰收关的。哦。俺们瓦生那小乌沙进那的个人。是。十个人的船呐，忙一下，阿皮呀，下里养一堆鸡蛋，鸡蛋你妈放心，阿米拉提下乌了，啊，鸡蛋你妈放心，忙一，怎么开始啦？那啥，开一个礼拜，那马达个娃娃，鸡蛋上窝，如今的个人，就像那拉卡斯当阿马钦，哦，乌拉尔旺，阿姆罗将阿云努马巴克，你忙一下，一个你妈马家放，马尼沙瓦，喏，你马家放下，他们那门当官的，马伊卡姆萨马，忙一那门萨马尼沙瓦那门苏卡当。然后，忙阿当那门管的。后来嘛，把上海的那我是过去，那不跟我阿方到了。他他们，那个人，都弄伊拉啥些啦？嗯，那都，把下发的。那把不一般。侬，他们都那伊拉啥？侬伊拉啥？皮肤啦，阿妈帮帮个拉苦娃娃。侬哦侬。伊拉那上我多难耶，伊拉那把我家的嘛搞不得。那刚，伊拉那帮阿拉伊些啦呀，管的。那我认得。阿拉当他妈皮呀！那啊，你上八大，可是那个女生是没有上船。对了，让你上八大，他也皮呀！那忙一下嘛，让多把小碗小碗把我引他啊！我皮呀！过来，做看梦人家，下面那把忙阿不碰说说，看人冤款。我你把阿拉当那弄起来个人呢？嗯，啊，忙没上那啥呀？那也皮呀！那我啊，忙一多那拉看嘛，那个是那我忘记打上我。哦，就是那个二十。哇，所以难怪哦，女性哈就是不能到那个小兰屿，因为小兰屿就是做男孩子专属的哈。那所以那天我们的来宾跟我们讲了一个小故事，就是曾经有两个姐妹呀，就是就是想要跟那些食人船的那些就是村庄的那个男食人船的那个男士哈，要跟想要去小兰探看探探那边有没有什么有没有丰富的海产，所以他们就跟着上去。上去的时候还好，但是他们要离开要准备回那返航回兰屿的时候呢。你看那个中滑道中间就那个浪就兴起来，哇，就大起来，东那个北风管什么人就刮起了北风，让他们没有办法到这个兰屿，然后他们又折返回到小兰屿，然后每次他们是在说我们再去看看，再回去看看，那个还是有，所以他们知道吧，他们就想到是不是那个女孩子啊在我们的船上，所以才我们才会遇到这种那个奇怪怪的这个风浪这样，然后他们就把那个两个姐妹啊再送到小兰屿，放到一个洞穴哈，石洞石洞中哈，然后他们就试着说，我们把这两个姐妹放在小兰，我们就试着回到兰我们的兰屿岛看看。结果他们回到兰屿的时候，哎，他们没有坐上飞机的，那坐上那个船的时候呢，哎，风平浪静，很奇怪呢。然后他们又回到那个小兰，就跟那两个姐妹讲说：“这样好，你们就留在这里，待会我们再回到我们自己的兰屿，然后去拿食物，然后再拿食物给你送给你们吃啊。看，风平浪静的，再带你们回去。这样，然后他们就去拿了那个什么，要回到小兰屿，我们的兰屿拿食物要给这些两个姐妹的。第二天，那个他们要准备要送食物，都是很奇怪的、哦，那个浪又起风啊，北风又起风，然后又起大浪，所以那个。”这个时候，他们只能就任那两个姐妹在那个小兰死了。哎呀，超过那都一个礼拜就因为当然一个礼拜就没食物嘛，就这样饿死在那里。从今以后呢，兰屿岛的女性就是不可以去小兰屿哈，记得了吗？啊，可是现在可以了吗？有听过吗？有啊，所以就破了那个迷信的传统。现在还有吗？还有迷信？还有迷信呢？哎呀，我听说是有。哎呀，对，你们一换手。那所以呢，真的是哈，还是不要去冒险。我知道了，我那个都知道，不要冒险。所以呢，在辩坛说，马沙尼巴巴里夫安说卡拉隆，马沙尼巴巴里夫安说卡拉隆啊，对。
既然说我你断阿拉拉给你是什么意思？然后诺大伊巴那巴那拉乌拉云巴那拉是拉云管的都。反正啊，非啊，你嘛搞我这，嘛去你我佛啊，我那嘛给啊，去让万寿，你们当阿拉拉给你，拉拉给你是那个，然后哦，拉拉给你是你棒棒，记得也没听，你棒棒是拉拉给你，然后 no 啊，大一把，马上你把把人万寿。说卡拉路哦，马上说啊，卡拉路说晓得阿蒙嘛，阿蒙啊，就是阿卡达热诺乌仁那诺，哎呀，也有会抓到嘛。那个马拉木山去，那个所以哦，哇，所以会跟着一起往哦。没有的啦，你像那边边我马拉木山，那另外的啦，像个自然我马拉木山，我一帮忙面多阿不孬哇，所以两个都可以抓到这样啊，厉害哟。啊，今朝有的啊，飞那端啊，大佛哥，大佛哥是大瓦的。大瓦的。哦，我这个印象也有，上次很少讲大佛哥，很少讲。大佛大瓦。嗯，都搞完了，那那一块。从那说完那那。对。那大佛哥是那时候都把啊巴沙卡因啊巴沙卡因，你拉你拉卡费瓦那大佛。比那西巴巴伊的米那那米那努罗，所以呢，多到哈、哦，那个很多年轻人呢，都叫互相啊，就是鸡啊，就是赶快挖，就是把那个挖出来，把那些那个以货量给挖出来。不光是所以飞鱼都很多，就都有在那个很多丰富。那可是另外的了。那另外只有蓑羽嘛？哇，所以真的是多到不行哇！他们就说哇，你怎么动作这么慢？这样哦，就开心到大家。欢呼吼，然后嘎比玛嘎如啊，嘎比，比尼沙巴万那诺阿法阿方耶罗古，耶阿方耶罗古是公船呢？哦，那个台湾人的船呢？哦，台湾叫做阿方耶罗古是那个台湾人，耶罗贡是台湾的船的意思，啊的船，你看我们很少讲这个，所以不太知道什么叫做耶罗贡哈。好，那为什么是比尼沙巴万什么意思？耶贡。你沙巴湾就是那，都叫不然呢？都叫阿坤都沙呢？啊哈，那都阿坤都阿坤都阿罗人呢？一堆都当然了。所以沙巴湾就你看那个像那个什么盖房子的是那个支柱啊，就是弄到那个就是靠就是屋就是屋靠屋顶啊，那马上沙巴湾那那啊就那就那个鱼仓呢多到看得到了，那个多到不行啊，所以。隔壁嘛，加入大家说明侬，哎，说明侬哎，然后他们就离开了嘛，那抓到就离开了，对不对？啊，隔壁嘛，加入的说明侬就是前行到那边自己的村庄哈。No more wa, no more wa, no no， 你说。你说吧，我说就是随着潮水，对不对？怎么加一关六马上啊？马卡来了，然后伊那那阿姨阿妈啦阿罗阿罗，说就是怎么七关六伊也是那所以我们的那个公家船是，那就是因为他呀，提他过去了，那家等等，那你。那你搞我娘啊，马马里嘎的呢？那 no 阿蒙南，所以真的，我们的政府实在是太爱我们这个岛上的百姓哈，为让我们有这样机动船啊，动船可以让我们不辛苦的就可以拿到啊，可以那么很轻松的到小蓝鱼哈，然后呢又可以网到捕获到那么多，然后呢阿妈把。阿妈把拉布拉崩下都卡钱啊，就是到自己的村庄，对不对？啊，都我们的这一说贝加妈妈台湾的贝加办法，就是渔人村嘛，我们的村庄嘛，就这样子。意大利说卡达多米拉卡因，哇，所以每次很鱼很多的时候，就会把那个旗子给它高高的给它挂起来，哇，多威，好气。所以你看，
哇，真的，我真的有看过啊，像一就是还没有就是飞机的时候，有一次我看过，很像有那个猫的声音，然后我看到你们知道过那个国旗，像有在那个哎呀，我说这个是要干嘛？我不知道。没法继续了。No，然后很开心，我说这个到底什么叫？结果原来是你就是。自己没听见。原来是那个我你把阿路阿路，诺诺以后量啊，补得很丰富，所以他们就挂上了那个旗子，让村庄的人知道说我们回来了，而且是带着丰富的以后量回自己的部落哈。好，第十九呢，每那那个诺巴马诺万那们啊，番瓦南巴马诺万是番瓦南们的意思啊，啊，港破的意思，三就是滩头的意思。好，第二十节呢，多米纳多啊，你啊，你不能啊，多啊，别那种就是旧港口，对不对？旧港口吗？旧港口哈。啊，我也比发比比拉安说比那里富，哇塞啊！所以他们在那边就是按着人的数量，然后再分那个阿蒙啊。比那里富说，哇，就是千条的这个阿蒙哦，好。一家马在买比马比米亚比说加油啊！加油是什么？因为大雨是不是？加油就是那个木塞木塞啦。那加油就是那像在我们背那个阿瓦梦嘛，啊，米罗如果丹瓦梦就是很像木条，就是木材啦，背在那个自己的肩膀上。那个所以哈，好，好。Karangu mano makai kailian 啊，不是只有有村，每一个村庄都有了哦。所以有时候你看，海洋民族就是以抓鱼捕鱼为主，谁能够强过兰屿岛？当然是台湾人。不过哈，我们用我们自己从我们的祖先留给我们的那个捕鱼的这个智慧呢，就会这么样的啊，能够就是适量的，也不会很多，那就分一分，就大家就分得很快乐呢。所以我们就被这个海洋的这个所有的这些丰富呢，把我们养得很健康哦。好。Karangu mana tu kan? Rangkut kena tanya filang ni. Karangu mana maka ikan? Ah, jadi semua ikan cincang. Mana tu semua cincang? Cakmi kata tapan. Ada ikan mai, cakmi kata tapan. No, rawan. Oh, semua cakmi tapan. Ah, hanya tap. Cita yang enam jaru. Wah, kancil tu hancang. Ini yang ikan tu sangat banyak, mimi mama tu, jadi nak jadi diau起来. Cakmi fufu.形容的太漂亮了，嘎达大半就是那个哦，那个树啊，枝叶茂盛，覆盖那个什么，那个我们的庭院哦，它的多到那种，你这样在下面望着那个赛道，那个赛架的那个什么那个飞蚁，或是所以的说，好像那个枝叶茂盛，就覆盖着我的庭院的意思。嗯，为了那我办了又干呀，就是陈我大哥就是为你唱到这里。各位听众朋友，谢谢你收听我们的人之道节目，我们的节目又为你进行到这里。那下回呢，我们再继续的为您服务，然后邀请到特别的一些来宾来为您演唱我们的达悟族的这个口述这个歌谣。好，那巴米达那努巴米那卡克玛沙，丹尼玛梅林安，哎，谁大家们家是比亚克达吉那亚尼，马伊努克玛沙也比亚，阿克玛说亚那伊巴吉，格瓦拉米亚特姆库伊彭亚面努卡达格那，马卡比亚姆舒卡达米亚努克玛沙啊，阿达格努拉加阿比亚达姆舒克玛沙啊，米永阿拉达马塔乌德彭舒安那，阿马宾宾特努克玛沙彭舒丹，那尼托加特尼亚马塔鲁丹，阿祖峰达夏门耶夏门耶那布努丹亚纳克玛沙啊，伊潘丹那说沙尔谁那尼亚马塔达西亚沙卡法库米马。Kerana kafan untuk masanga, tangan ini nama nyunga masanga, kata rutu untuk masanga, pima ak masa pima show dan nak ililam dan nak keman. Saya itu siwang wamata saya akan suanti siung mai kapan mien sangan. Biar kata tahu sama angkai punga, kita kata kata di China yan. Sudah, sudah. Shanti cuci tanya, bye bye. Saya se kongzong xiang hui. Eh mara wara.Wang ya mira rawong a, wom rawong do pam sana arame na ye he, wom rawong do pam sana arame na ye ya.
mai vasuka sopor nge etala yesa ha